全网最便宜的真空泵，打压的话它可以打，它不可以打。价格的话，它只花几块钱，它要花400-500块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愿意买这个还是愿意买这个呢？这是30年以前的老华林冰箱上拆下来的压缩机啊。现在压缩机已经工作了，把这个压缩机的油加一点，加到这个里面，差不多了啊，油已经加进去了，吸的呲呲啦。现在再拿这个真空泵啊的油给它加一点，这个真空泵的油也是 OK 的。啊，这2个机脚的话已经装好了，这台不花钱的真空泵就已经做好了。我准备给这里绑一个提手，找到了压力表啊，找到了藤管连接管啊，活能扳手把它接起来。为什么我不用这软管呢？用这软管怕打爆炸，我像装空调一样啊，先接这个螺丝啊，上好啊。现在把表关掉，开始升压了，慢慢的开始升压啊，声音都不一样，负载的话越来越重。压力的话也在上升，现在达到5公斤了啊！全网最便宜、最好用、最简单、最轻便的压缩机啊，自己动手就可以做。老铁们说打这么大的压力会不会爆炸呀？我有点怕了，还是远一点。我看多少公斤了啊？25公斤了啊，应该也够用了啊。再打一点点关了，如果打40-50公斤，我怕真的爆炸。老铁们看一看，20多公斤的压力。也算很厉害了吧？这么小一点点个压缩机能打这么大的压力，也算很牛了啊！下来的话，我们再试验抽真空的能力啊。先气拍一下，抽真空的话，我们就用那个空调压力表这个软管好了啊，它也不会爆炸啊。已经开了，现在我关表，瞬间就打到压力表的最低了啊！全网最便宜、最好用的真空泵，既可以抽真空，又可以打压啊，小巧玲珑，携带方便。放这里稳稳当当，声音的话又不大啊，开机了，声音又不大，很安静，很好用，还很有创意啊，又有提手，又好提，又好用的真空泵，关键是还便宜，只花几块钱啊就可以做到。这个压缩空气的话力还是蛮大的啊，非常好用，比你买的真空泵的话好用的多。这个真空泵的话是买的，我也打开看一下，关掉。这个真空泵的声音的话，比这个买的声音还要安静。大家看一下，啊，这是买的，声音的话比较大，啊，这是自己做的，声音的话相对小一点。抽真空的话，它可以抽，它也可以抽，啊，打压的话，它可以打，它不可以打。价格的话，它只花几块钱，它要花400-500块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愿意买这个还是愿意买这个呢？这个真空泵的话，只花几块钱，就有打压抽空的功能，小巧玲珑，携带方便，360度啊，旋转一下，大家看看，又轻便，比这个还轻。这个真空泵要400-500块，只能抽真空，不能打压啊，它特别笨重，看起来比较好看，其实用起来不实用。你们愿意花几块钱买这个，还是愿意花几百块买这个真空泵呢？不是钱的问题啊，这就有打压功能，压力非常大啊。这个买的真空泵的话就老实了，它就没有啊。自己做的还有一个优点就是携带的话非常的方便啊，就是你拿到香港、美国、澳门、加拿大都不会漏油。我们用完以后拿这个小盖帽啊，把这口盖起来，盖好以后啊，随便这样倒立都不会漏油。这是白纸啊，白纸放在这里就不会漏油。这个的话是买的真空泵就不行了。我们现在也做个实验啊，这也是白纸，打倒看一下会不会漏油，看一下，老铁们看一下这油漏的。这是买的真空泵就不行啊！你看这油漏的，再看一下我们的啊，这是我们的，老铁们看一下，干干净净的啊！这下老铁们就明白了啊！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，给豆哥一个免费的关注吧，谢谢你。